你就是个普信女。普信女啥意思啊？苹果之前是几个？四个。这个之前是我满兜的。对呀、啊。你凭什么就那么自信，认为这个东西是给你买的？这是我落你家的，你凭什么吃就剩一个了？你家小李子来求两回都给忘了，再放下去就烂了。我们吃有啥毛病？哪儿烂了呀？吃那仨烂了。所以呢？你就是普信女啊，普通还自信的女人，凭啥就认为我是给你的？啊，新学的词用我身上了。你也是个普信女，凭啥你就认为我愿意让你来我家？总来总来的，门槛都踏平了。你家有门槛了吗？原先有让你踏平了。大家好，我是新红，我是小新。今天我们来一期不一样的视频，读评论。我发现我们做视频这么久了，经常能看到评论区对我们结扎比较，两个家庭啊，两个人性格呀、啊、等等，长相有吗？有。说我好看，说你好看，你好看啊？那行，这个该比比吧。打完双眼皮没有我好看了。接下来小心出镜，来打好光，哎、嗯、哎，打一下光、哎，嘴能不能停下来？嗯嗯啊，老劲吃，上家就吃了。看这条评论啊，都是在我姐的视频里边看到的。小心的情商高，跟小心学一下如何与双方父母相处吧。你怎么看？接受批评，我以后提高智商。我想回答一下，我情商不高，我真挺低的。那可能那两天赶巧智商高了。我这人就是心大，你知道吗？就大的我自己都能丢了，就是这种。但是小的时候也可小了，也生气。但是大部分都是心大的状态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你们看我脸圆的，看我姐的川字纹，这儿呢已经形成真性皱纹了，去不掉了。一瞅我姐，她就这样皱个眉头，可能是习惯了。看这条啊，小心就比新红幸福，新红这辈子就是操心命。这个我就特别赞成，我姐还真就是操心命，她啥事都给你操心。就我的事儿，我要遇到一点什么困难的事儿啥的，我没咋地，她愁的都不行了。就有的时候我甚至都怀疑，到底是我遇到难处了，还是她遇到难处了？她比我还要上心。主要我是性子急，我是真看不惯你那个慢性格呀。还有一点就是你不上心，这事儿就解决不了，我就得帮你去解决。不啊，能解决呀，你就是着急了。看着新红能干利索，但是过日子真不如小新。新红家麻烦事太多，操心心很累，这种感觉我能体会。小新就很会过日子，过得很踏实，这跟李哥和婆婆给小新的安全感分不开。咱不反驳啊，他刚才说的那个是曾经的我。你们知道什么叫心宽体胖吗？不用站起来，你坐下来，我给大家演示一下。不用演示，大虫子都说我了，这个屁股大的，瞅瞅，还有这胖的。我现在就是完全心宽体胖，一天都不愁吃不愁喝，啥事都不愁了。你坐下，嗯，不用那么麻烦，来往前点。我小妹说我一坐这就是一坨。不，啊，看这衣服的肩就知道了。前一段时间有个网友就说了，你往那一坐像个胸脯选手。我以前是什么性格啊？遇到点啥事儿吃不进去饭，睡不着觉。我现在是啥样？遇到点啥事儿，别寻思整点吃的吧，吃饱了就没事了。再不就特别上火的事儿。哎呀，不用寻思，寻思那干啥呀？人活这一生一定要开开心心、快快乐乐的。完了，我就变成这样了。但是现在我有在健身，在努力，但是我没有节食减肥啊，也瘦点了吧？你看，出来了吗，小妹？没有。锁骨啥的，别出来，我出村了。新洗的澡，啥呀？饮料。谁送的？还有客户。哎呦我去！见面是不是都有一份啊？挺好。我想问一下子、啊、客户给的是不是又不结款了，直接拿商品盯了？他给我钱我没要。那你看这不就盯照呢吗？一箱韩国饮料，一箱红牛。这是给笑笑的，他说燕麦片啊，玉米片，行，牛奶的。姐夫，你这些盯账盯多少钱啊？没盯钱，那没管，我也没管要钱。对，你没管要钱，那你正常帮人家干的活得多少钱呢？也就一点钱呗。那咱赚了，那一箱红牛就挺贵的，是吧？一箱红牛就得100多。对呀、啊，赚了。我跟他儿子是朋友啊，那就不能要钱了。那对呀、啊，他能要钱吗？我在这翻了好多评论，我大概看了一下，大多数还是就是这两个问题，就是心胸操心，然后小心命好心大。你以后向我学习吧。不，我不能向你学习，我怕我以后跟你学习了之后，以后按吨算体重了。就是少操心。皱纹以后也会少的。你说的全是假话，岁数越大皱纹就越多了，没有办法了。